现在中国今年单上半年房地产的一个整个供应呢，一口气少了大概30%左右。那这些30%少的后面要怎么补？没办法补啊，所以我们就可以发现，恒大没办法了，碧桂园没办法了，中植系没办法了，现在连 SOHO 这个很重要哦，为什么呢？因为 SOHO 他们做的生意是叫独门生意。SOHO 是什么 ？SOHO 它专门在北京、在上海盖高档的房地产的，不是 SOHO 族的 SOHO， 不是是高档房地产的 SOHO， 没有错，它是高档房地产的。然后呢，它就会什么呢？它就会所谓的，它几乎都不卖，它几乎都是租。那为什么都是租呢？因为很简单，我问各位哦，如果你是101的老板，你要卖还是要租？当然是租啊，没有错啊，因为我刚跟各位说哈，它都是做最高档的，所以像什么三里屯啊、朝阳区啊，整个所谓的整个上海的徐汇啊，他们通通都有。可是呢，现在呢，第一个，居然欠税也先跟各位谈哦，一定是真的很没有办法才会欠税嘛。居然欠税欠了87亿的一个台币哦，结果现在往内看，利润少了93%。然后呢，现在呢还有所谓的土地增值税啊，其他的会不会又违约？这个是这很夸张，比去年同期下降33%，没有错。去年这个时候中国在封城，对，没有错，基期很低哦，居然今年还比那个时候还差，各位就知道现在是惨到多惨了哈。然后现在呢，对于整个中国房地产的一个所谓的房市的一个危机的失控呢，其实包括了美国、包括了日本、包括了新加坡都有谈论到。但现在正好，其实最大的麻烦反而发生在韩国。韩国跟整个中国的相位的依赖度真的太高了。昨天韩国的 MG 信合社开始挤兑。IMF 有点怕到了。我靠！先说MG 信合社在全世界是在韩国是1200家分社的哦，大银行哦。那从中国金融风暴会变成亚洲金融风暴？因为现在我们之前有跟各位谈论过一个问题嘛，之前这些你有概念吗？台湾银行在中国曝险金额曝险金额这个昨天金管会已经说了哈，数字已经出来了，就是说我们目前尚可忍受，国营目前在中国的曝险金额占大概24%。但是昨天呢，第一家公司叫做所谓的玉山金控，玉山金控出来呢讲了一句话，大家都松了一口气了。他们就说他们知道情况会不好，所以玉山金呢，他们在去年到今年一口气少了230亿的一个所谓的融资，所以他们从50%的相对的所谓的比较危险的区域往下降，降到32%，就往下降哦。所以呢，简单的说，台湾的银行是都有在跑的，但现在最怕的是什么呢？是有些人跑不掉。例如说呢，很多全世界的养老基金。他就跟中国买了很多这种所谓的无担保的所谓的一个高收益债，我知道这个这个要怎么办呢？所以这个要怎么办呢？所以呢，现在呢，对于整个《纽约时报》才会说嘛，中国的房市今年8月呢转为失控哦，不但消费的整个消费者啦、企业跟投资者的信心，简单的说，当市场有危险的时候，你第一件事情不是投资，不是逢低买进，你会跑。为什么呢？你一定要做整个所谓的资产的一个保全嘛。对。所以呢，现在地方政府拖债84亿，会不会压垮所谓的房企呢？现在对于整个中国来说，任何一家房地产压力都非常非常大。为什么呢？很简单，大家都不敢买，大家越观望，你房子越卖不出去，你资金越紧。资金越紧，越还不起银行，恶性循环没有错，这个就是我们台湾说的以前在讲的赶3点半。公司营运好不好，其实是好的，但现在资金断裂的情况之下就不行。但现在呢，中国的状况是本身的结构有问题，过去又污的太多，现在欠了这么多的债，后面要怎么解决呢？现在一时半刻之内，全世界都没有人猜得到，所以才会连习近平都找不到人。对啦，这件事刚宽哥讲了一句话，我是真的很有感觉，叫做无担保高收益债，对不对？对，这世界有这种事哦，不用担保，你又可以赚到很多的钱，没有这种天上掉馅饼的事啊。中国一样嘛，过去中国快速经济成长，大家都觉得没事，我丢多少钱一定有回报。拍水现在爆了，因为习近平的3道红线成为经济的催命符，其中一道最明显叫做。房市用来住的，不是用来炒的。讲完房市全垮，所以中国现在状况怎么样？我们好好来慢慢来看哦。现在呢，我认为啊，整个这场2024大选有2个氛围，是一个氛围是走向世界，对，往美国、往欧洲，像我去越南啊，往西南向走；第二走向中国，是。可是你说，其实先撇开政治，中国现在超级惨。路现在涌现新台流，什么是新台流啊？台流，简单的说，台湾人在大陆流浪，协助反台流程哦，因为不是流行哦，不是反台流程哦。先跟各位谈哦，当然很多的台商过去都是非常的辉煌的哦，但是有些人做生意可能也做得没那么顺。
那做生意没那么顺，有很多不同的原因。有些人是天时地利人和，有时候是自己可能有一些坏习惯，爱赌博，或者是喜欢去跑桑拿、跑足疗，这个我们都不聊。嘿，这个我们都不聊哈。但过去呢，其实台湾有所谓的台流协助返台流程，但这几年呢，人多到目前的陆委会直接说预算用完了。预算用完了，预算用完了。那预算用完了，现在要怎么办呢？所以现在因为没有预算了嘛，现在就是希望那些成功的台商们可不可以呢慷慨解囊来捐一点点。所以呢，我们来看哦。中国从今年年初的疫情解封过来之后，经济的情势是向下的。那经济情势向下，现在很明显的一个状况就是投资在跑，外资它也在跑。那目前呢，很多的一个台商呢，向东南亚跟整个回台发展嘛，所以台湾呢这2年呢发生一个状况就是，等一下我们先把这事讲清楚，就是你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用陆委会这笔台流预算的，是的，当然你一定要怎样来看一下。要经商失败，对，沦为社会底层。什么叫社会底层？就是你惨到没房子住，对，然后呢，要这个当乞丐什么的，要朋友来资助你，对，那也不见得每一个人经商失败都会那么惨，对，坦白讲，那过去一直都有数据，2019年是40人，就2020年开始有疫情，就开始飙升啊，62人、67人、87人，甚至惨到什么东西？有人哦，真的太惨了。宁愿回到台湾吃牢饭，就是我犯罪回台湾都好。之前可能在台湾有卡一些案子，然后他就到中国大陆去做生意，然后做一做之后呢，后来在中国大陆真的是也过不下去了。基本上台流是这样哈，台湾人在大陆流浪的台流的生活的基础就是有时候就是朋友底下大概火兄来，对不对？他们有时候会蹭吃蹭喝啦。对啦。那蹭吃蹭喝呢，这几年的状况不好哦，其实大家也经不起蹭吃蹭喝，应酬也减少了。对，没有错，应酬大家也减少了，座位也限制了，所以才会说台湾的很多的人，他现在就是说我宁愿回台湾，把我该负的社会责任，把整个刑期走完，我都不愿意再继续在中国流浪了。各位就可以知道在中国流浪有多辛苦。那现在在中国流浪多辛苦呢？我就讲一个很简单的，讲东莞哦。东莞现在呢，很多那种公园的好的位置，或者是那种涵洞，晚上你要早点去排耶。现在惨，你说现在连流浪都要排队啊？流浪都要抢位置了，因为人真的太多了哈。然后现在呢，苦日子这一波，我们一直跟各位谈哦，就说一叶知秋。什么叫一叶知秋呢？大概3-4个月前，我的朋友直接跟我说的哦，他就说他们属于那种高阶的经理人的一个位置哦，薪水一砍一半啊。这个很夸张哦，各位你去想哦，每个人都有家要养，每个人都有车贷，都有房贷，上爷面也都有父母哦。那现在呢，他一砍一半，他说还好我们之前留的本还够出，还撑得下去。一般很多人会撑不下去的。对啊。但中国现在这第一个苦日子是真的来了，发生什么事呢？现在是连央企都发不出工资来了。过去呢，他们中国央企有3个稳，你知道稳什么吗？要稳薪水，要稳供应。然后要稳要稳供应，还要稳设备，就是说，我们今天你来跟央企做生意，对不对？你来跟央企做生意，求稳嘛。第一个，你薪水一定要有；第二个，我们长期的合约一定要能够准确的到达。可是现在呢，如果连央企也发不出工资，各位这代表什么？你知道吗？资金断裂。哦哟，那为什么会资金断裂呢？很简单。他们过去的地方政府是怎么玩的呢？过去地方政府就是我先圈地嘛，对，我卖给建商，对，建商你去跟整个银行搬钱，我们来盖房子，所以我们就整个你也好，我也好，大家通通好嘛，银行赚利润，没有错，大家都有利润。国家 GDP 可是现在呢，这一条链断掉了。